欢迎来到午夜末班车，继续听周铁夜心给你讲网络玄幻小说《茅山后裔》。今天我们讲到了第52集。在上一集啊，我们讲到张国忠进了密室之后啊，发现有一个玉盒，玉盒的里面呢有一个木盒，这木盒里正是装着千年寻找的宝贝传国玉玺。拿着这个玉玺之后啊，发现只要他一触碰这个玉玺，就会发出一些奇怪的声响和引起一些让张国忠搞不清楚的事情。这究竟是怎么回事呢？张国忠把先前发生的事情连起来一想，才发现啊，原来他身上带着的这块死玉和七爷家少爷经常做噩梦发生了一些关系。原因是这块死玉上的舔纹就是引魂咒的一部分。好，要知下面情况如何，我们接着往下讲。张国忠把脑袋尽量的向旁边斜了一下，仔细的看了一眼这尊观音像，只见塑像左手托玉盘，右手施无畏印，而右手的袖子口凹进去了一块。若是发现了明渠的话，这凹进去的袖口很可能会被理解为是一种细致的雕刻技巧。但是此时看来，那袖口内的凹进部分，其高度与那块死玉的宽度仿佛极其接近。妈的，心眼还挺多。张国忠此时不得不佩服这个赵明川的心计，倘若不知道有明渠这回事，就算是手里有敲门砖，也休想看出这其中的破绽。要么怎么来的就得怎么回去，要么就被这鬼鬼活活的困死在洞里。就算是你能找到这儿，这传国玉玺也甭想这么容易就拿走。而照现在的情况来看，唯一的方法就是把传国玉玺放回玉盒，再把敲门砖放到观音像的袖口里。但是这对于被死死的抱在水里的张国忠而言，无疑是比登天还难呐。虽说此刻自己的胳膊一下子都动不了了，但是腿还是能动的。再三的琢磨之后，张国忠决定冒一次险，因为身后的鬼鬼大概比自己高出半个头，如果自己的双脚能够夹住匕首，利用这鬼鬼比自己高出半个头的空隙戳他一下，也许有希望让他松手呢。想到这儿，张国忠一卯劲儿，两条腿就像是体操中的直立屈伸一样，呈180度弯到了头顶，然后手腕猛地一抖，手中的问天飞起20多高，而后双腿顺势一接，啪的一下，问天正好落在两腿中间。双腿一阵的抽动之后，问天终于从膝盖部分一点一点的蹭到了两脚的脚尖，压低双脚之后，张国忠运足了真气，咬破了舌尖，噗的一口真阳炎喷了上去。看着匕首尖朝下一点一点的被抬高，而刀尖正好对着自己的脑门，张国忠的心也有点虚啊。这可不是普通的西瓜刀，而是问天呐！万一落下的位置稍微的偏差了那么哪怕是1厘米，完蛋的可就是自己了。一、二、三，张国忠猛地一缩头，双脚一松劲儿，带着真阳炎的问天匕首，噗的一下，竖直插进了龟鬼的脸部中央。一直没有动静的黑大爷此刻浑身一抖，双臂仿佛有些松动了。趁着这个机会，张国忠暴吼一声，把吃奶的劲儿都使出来了，咔嚓一下，
龟鬼的胳膊干脆被齐根的挣断了，一股刺鼻的臭味顿时弥漫了整个的密室。张国忠以最快的速度站起身来，也顾不得找问天了，第一时间他把和氏璧放入了玉盒，砰的一下盖上了盒盖，刚一回身又是一哆嗦。只见这位龟鬼大爷不知什么时候又悄无声息地站在了自己的身后，脸上的问天已经不见了，而脸上此刻又长出了一张嘴来，三口孽。张国忠没有想到这个赵明川竟然会弄这种东西。这道教认为啊，人有三魂七魄，所谓的恶鬼是拥有完整的三魂七魄的整体，虽然也没什么智商，但是毕竟知道怕什么不怕什么。而在元代的落将中，相传有一种绝顶秘术名曰离魂术，就是将死者的魂魄分离，这无魂无魄称之为孽魄。这种东西啊，没什么忌讳，什么都不怕，似有金刚不坏之身，而且一旦用传统的降妖除怪的方法攻击孽魄，能在茅山术的记载中，历代高人斗孽魄的最高记录是长出了三张嘴，或者说古今茅山没有人能扛到孽魄长出四张嘴。本来呢，张国忠以为这东西只是传说，最初的那张嘴只不过是原本就有的，自己没看见而已，但是现在看来可真是长了见识了。看来这东西不但确实是有，而且到了民国竟然还有人会弄。与这龟鬼孽魄对面而立，虽说是对方没有出手攻击的意思，但是张国忠仍是一身的冷汗。赵明川弄出这个东西，显然是在离魂术的基础上又自行创新搞了个人造的龟鬼出来，巧妙的让这个尸身以孽魄之力加以龟鬼之愿来守护和氏璧。对于孽魄这种东西，历代先人尚且坚持不过三口，倘若不是自己有这开门砖在手，可能在刚进洞的时候就已经一命呜呼了。绕过了龟鬼，张国忠战战兢兢地观察观音像右手的袖子，发现实际情况并不像自己想的那么简单，这袖口大概凹入了四五寸的样子，这内有三道隐隐的凹槽，引魂咒袖子外面的袖口分出了三条线，分别通向这三个凹槽。张国忠掏出死玉比划了一下，每条凹槽的宽度正好都是死玉的厚度，也就是说啊，这三个凹槽都可以严丝合缝的竖直放入死玉。妈的，选择题。张国忠的汗此刻又出来，心说自己要是懂天文该有多好啊，这三个凹槽中肯定有两个是假的，如果懂得天文，找到真正的引魂位并不难，但是如果不懂天文，死玉填错了，封在和氏璧里的三魂便会被释放出来，一旦这三魂与龟鬼身上的七魄合一，那便是至少是个千魂霄级别的东西，而到了那个时候，敲门砖肯定也就失效了，自己会死得更惨。蹲在水里，张国忠咬牙切齿，就此打道回府，和氏璧就在眼前，这么回去的话太窝囊了，不回去吧，万一
蒙错了，凭自己这两刷子想出这个洞基本上是不可能的。唉，命里该有八合米，走遍天下不满生。老刘头的话让张国忠也学会了，年轻就是年轻，这脑袋一热什么都干得出来。如果此刻在洞里的是老刘头，在没有确切答案的情况下是绝不会贸然行事的。但是张国忠不同，此时的张国忠已经打定了主意，决定蒙一次。按张国忠的想法，要先趁这个龟鬼一动不动的时候，在其周围布一个阵，然后塞死玉，蒙对了当然最好，即使蒙错了，这个阵也应该能把这个东西困上个一两分钟。而以自己的身手，这期间拿了和氏璧爬出去是没有问题的。而恶鬼与龟鬼孽魄都不一样，基本上不会上墙，自己出去后把洞口一封，溜之大吉。至于洞里的这位黑爷爷，就要说谁碰见谁倒霉了。但是此刻地上都是水，很难布阵，唯一的方法就是墙了。但是墙上布什么阵呢？能够困住地上的恶鬼吗？张国忠边从包里一样一样的往外面拿东西边琢磨，这个时候忽然感觉身上一阵寒战，低头一看，原来自己的手正好拿着赵坤成父亲遗留的瓶子。布好了定魂桩之后啊，张国忠深深地吸了一口气，开始琢磨这三条凹槽了。我要是赵冰川的话，我会将正确的一方布在哪儿呢？毕竟塞对死玉的话，便能够大摇大摆地走出去，这要比指望定魂桩那是安全多了。用手电照了大半天，张国忠发现这三条凹槽的其中两条都有一个奇怪的共同点，那就是在凹槽的中心同样标了一个符号，好似舔文中的某个字符，但是另外一条呢却没有。看来是这个吧。张国忠把死玉小心翼翼地塞入了那条没有符号的凹槽。当死玉完全塞入之后，只听观音像啪的一声从胸口部位开裂了一条缝隙，缝隙中不断的有水流出，继而是一阵吱呀呀的声音。多少年没有关过的铁门强行开合一样，刺耳极致。伴随着这阵响动，整个密室仿佛开始抖动了。此举似乎触动了什么机关，洞内的积水立刻开始上涨了。塞错了。虽说那龟鬼没有什么动静，但是眼前这景象显然是触动了什么机关了。张国忠此刻已经顾不得观察定魂桩的效果了，飞身上前掀开了玉盒，一把就抓过装了传国玺的木盒塞进了衣服里。然而此刻洞内的水位上涨的速度出奇的快，等拿完传国玺之后至多二十几秒钟，洞内的水已经由最初的其膝盖变成了其胸了，跑过去已经是不可能了。正在张国忠从腰里
拿出登山绳准备往洞口游的时候，忽然听见洞内啪啪几声刺耳的响动，好似天破，但是分贝要小上很多。几根原本塞在岩石缝隙里的鸡猴全都飞射到了对面的岩壁上，弹入了水中。也不知道究竟是因为洞内阴气太重，还是这东西太厉害，这三根定魂桩啊硬是连一分钟都没有支撑住。原来还在水中露着半个脑袋的龟鬼，随着这几声声响的结束，扑通一下就缩入了水底。水漫金山，这姓赵的真他妈的比曹操还奸道。张伯忠一边问候着老赵家祖宗，边拼命地往洞口处游。就在这时，忽然他觉得左边腿脖子忽然被一只手给拽住了。哈！他呀，连一口气都没有来得及换，张伯忠就被拽入水中了。我去你娘的！水下的能见度不是很好，张伯忠把手电咬在了嘴里，借着手电光抽出了赵坤成父亲的那把短剑，向对面那团黑乎乎的东西分心电刺。只感觉扑的一下，仿佛对面的东西并没有躲闪，短剑齐根就插入了对方的身体，水底顿时就弥漫了一股黑雾，抓着自己脚脖子的手也松开了。这剑还挺厉害。此刻密室内的水位已经没过头顶了，张国忠无心恋战，占到便宜后用力继续向洞口游去。就在游到洞口的正下方的时候，刚准备掏出腰间的绳子往上爬，忽然觉得身边一阵的水波，紧接着便是那刺啦一爪子正挠在了拿木盒的那只胳膊上。张国忠只觉得一阵钻心的疼痛，转瞬即逝，一只胳膊顿时就没有了知觉。装船国玺的木盒又扑通一声的掉进水里。张国忠咬着手电闷声的抽出了短剑，抡圆了照着对面涌出水面的东西又是一剑。这扑的一下，也不知道对面那位是被砍中了哪个部位，扑通一声便又沉了下去。就趁这个机会，张国忠把短剑别在腰间，一只手抓着绳子往上爬。就在双腿即将离开水面的时候，只见水中的东西又窜出来了，一口咬住了张国忠的脚。张国忠疼得险些休克，急忙抽出短剑，咔嚓一下子直接把那家伙的脖子给砍断了。只见那东西剩下的半截子身子在水里扑腾了几下便没动静了，而脑袋呢却仍然咬着张国忠的脚。就在这时，只听轰隆一声响，整个密室的底部坍塌下去了。原来啊，密室下面是一条湍急的地下暗河，与原来密室的面积大概有20多米的落差。虽说这水流很湍急，但声音并不大，这密室本身就是一个巨大的陷阱。好，面对这突如其来的事件，这巨大的陷阱是不是又把张国忠给拖回去了呢？这传国玉玺的木盒找到了吗？明天晚上我们继续给大家讲茅山后裔第53集。